横穿整个中国，飞越5000公里到新疆，我只干一件事儿：吃世界上最好吃的食物，没有之一，那就是新疆手抓饭。落地喀什，先直奔牛羊大巴扎。一周只在星期天才会开的牛羊大巴扎。这羊屁股真软，真有弹性，好玩。先整碗正宗的羊肉汤。哇，香啊！这羊汤才是精华中的精华。哇，这个烤串的精髓并不是在羊肉，是串这个串的红柳木，看到了没？就只有新疆独有的红柳木，烤这个串出来才特别好吃，巨香。刚才肉吃多了有点腻，所以整一碗新疆的特色凉皮解解腻。酸奶碎冰来一份，5块钱，好喝又有表演看，血赚。整个新疆粽子，这个也好吃。手工面条吃不够，味道浓郁，清香可口。喀什古城也很值得来，这边的烟火气息还蛮重的，建筑也很有特色。晚上像这些灯啊，都特别的好看。像这里路边经常都会有一些吹拉弹唱，音乐都不错。敬自由，干杯！绕不开，解不开北京的缘儿，一阵情，一阵故宫的天儿。这位爷，那位爷，全瞅我了，图的是面儿。叮个隆咚，鼓鼓沉重，嘻嘻哈哈咱都懂。800年帝都兴亡国宴，来都来了，在胡同里面整一碗正宗的北京炸酱面啊！这一家方砖厂69号是最近最火说最好吃的，尝一下真假。25块钱一份呢，搁北京的算是很亲民的价格。蛮有地方特色的，还可以，但是不够惊艳。北京卤煮也尝一下，不能错过。据说这家开了66年了。味道还挺冲的，酸酸臭臭，还有一股很馊的味道。58块钱一大份，就不知道好不好吃了。尝一口啊！一般就是内脏菜，跟吃广东牛杂没什么区别，不好吃也不算难吃。到北京干了，兄弟们啊！哇，还行，不错，好喝啊！北京果然是美食荒漠，感觉比杭州就好这么一丢丢，而且整个北京城巨堵，基本2公里路要坐个把小时的车，感觉北京人的一生有一半都在堵车的路上，真可怜。最后给大家安利一个我心目中的宝藏小县城——湖北恩施的宣恩。先到宣恩村里面的寨子农家乐整顿正宗的杀猪菜。
看到这个肉质没？看起来就巨香。哇、尊敬的各位来宾、各位贵客，大家晚上好！欢迎来到千山绕水、浪漫仙安。接下来，你咱们兴草国域最高的待客之地——高山流水，迎接大家的到来。那么这位贵客喝酒的时候呢，也请配合一下我们，双手不要碰到阿妹的手跟碗。同时也不要站起来，屁股一抬。